为什么睡觉会打呼？睡觉时打呼的原因有许多种，最常见的原因为上呼吸道狭窄。当我们在睡觉时，身体肌肉呈放松状态，当颈部、喉咙部位的肌肉过度放松时，就会导致肌肉张力减少，咽部扩张肌延迟收缩，导致上呼吸道变得狭窄，气流受阻震动咽部组织，进而发出声音。打呼 vs 睡眠呼吸暂停，通常打呼会伴随睡眠呼吸暂停。医学上研究针对睡眠呼吸暂停与心血管疾病两者之间的关联已经有许多年，在2013年甚至有研究指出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极有可能和心脏病发有关。投入长期相关研究的心电图研究学家 Apollo Gami MD 提到，有严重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问题的，确实有比较高的风险会发生心脏病而死亡。哪些较容易打呼？根据 ResMed 网站指出，扁桃腺、舌体、悬雍垂组织肥大增生或是颈部周围有多余赘肉的，较容易发生打呼。另外，其他像是先天脸部、鼻子或下颚结构也是影响打呼的原因之一。且通常男性比女性来得更容易打呼。减轻打呼的方法，根据卫生福利部健康99网站网络谣言疑问一答专区，台大医院家庭医学部主治医师刘文俊表示，改善上呼吸道狭隘就有可能降低打呼的状况。方法一：侧睡。有些研究发现，采取侧睡姿势有助于降低打呼时间与严重程度，不过也有研究认为成效不彰。方法二：减重。对于体重过重又有打呼的来说，减重有可能可以改善打呼，降低打呼频率。方法三：避免喝酒。普遍认为酒精会造成咽喉扩张，肌肉张力暂时降低，导致上呼吸道狭隘，造成打呼。建议有打呼问题的，睡前避免饮酒。